文学老师，日期2018年6月17日，今天是父亲节。虽然作为一个新媒体工作者，对这种节日需要很敏感，这两天也在文章中提到了父亲节，可是今天我还是没想起来父亲节到了。其实我以前和我爸的关系并不好，印象中他总是喜欢挑我的刺，和大部分家长一样，总喜欢拿我和别人家的孩子比较，甚至会直接告诉我谁谁说我有多差。所以有一段时间我对我爸是十分有阴影的。中学时期我想要去艺考，可是我爸却觉得艺考没有前途。一次吵架之后，当着我的面把我买的音乐杂志全撕了，希望我能够一心一意在读书上。至此我开始对我爸做出反抗，他说的话我都不想听，越不让我做什么我就偏要做。就这样我和我爸的关系渐渐变得僵硬起来。高考完了之后，我不顾我爸的反对，硬是要报考外省的大学。我一心认为只要我飞去远方，我就真正的自由了。那时候我爸常常会和我说一些我认为的大道理，而我往往都是嗤之以鼻。他希望我考公务员，考事业单位，这些我都没有听他的，还会因为这些和他吵架。每次我们的谈话都因为这些事情不欢而散。之后我也很少回家，几乎一年也见不到我爸爸一次。直到前两年我爷爷去世了，回去参加丧礼的时候，我看到我爸一下子苍老了许多。那天晚上我爸跟我说，现在他终于走了，你爸爸的生活也过得不怎么样，所以爸爸希望你不要过成我们这样。爸爸觉得自己这一生很失败，自己过得一般般，也没能给你多好的生活，找个稳定点的工作吧。爸爸是怕你老了以后过得很苦了，爸爸的一辈子就这样了，可是你还有机会过得很好。那一刻我觉得我好像突然明白了我爸的一切所作所为，我也知道我有多么的不理解我爸的心。记得王朔曾经给女儿写过这样一段话，我不记得爱过自己的父母，小的时候是怕他们，大一点就开始烦他们，再后来是针尖对麦芒，见面就吵，再后来是瞧不上他们，躲着他们，一方面觉得对他们有责任，应该对他们好一点，但就是做不出来，装都装不出来。再后来一想起他们就心里难过。我想这段话再适合不过我此时的心理状态了吧。我想我的童年经历一点也不特别，应该也是很多人的童年吧。也许我们都有埋怨和痛恨过父母的时候，可是我们也会渐渐懂得父母行为背后的意义。其实父母不过是把他们心中认为最好的安排放在了你的身上，就像是我的爸爸让我好好考文化生，让我读公务员，只不过是这就是他觉得这就是对我是人生最好的方式吧。也许父母没有给我们想要的方式，没有给我们梦想中的生活，但是他们却用尽自己的一切给了他们心中能给我们的最好的生活和安排。世界上没有完美的父母，原生家庭或许给我们带来过一些伤害，但是谁敢说父母完全不爱自己呢？父母或许做得不够完美，那我们呢？好好对待你的家人吧，不要等到子欲养而亲不在那一天才懂了父母的深意，到时候就真的来不及了。最后想和大家再唠叨一句，今天父亲节千万不要忘了和父母说声辛苦了。薛老师现在准备去给爸爸打个电话弥补一下了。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